会穿啊？因为韩国人就是一定要穿糖果色，然后配球鞋，好可爱哦。然后上衣是搭点点的、哦。他这件上衣我跟你讲必加，而且这个材质是那一种皱褶材质。我之前不是有说过，只要是这个皱褶，它就是不会皱。这个你可以当发泄工具，只要老板就是在骂你，你就冲去厕所掐自己的衣服，然后再出来就长一样。哎、欸，你这样一讲，会明天公司每个人都买这一件。对，它是有弹性的耶、，S 到 XL 都可以穿。我知道啦，有一些人会觉得这种皱褶衣是不透气，这个是会透气的，因为它其实是看得到洞洞的。这两个颜色，白色跟杏色、欸，它就是一点点微微的带米色，然后这一件就是白底黑点这样子。哦，其实我当初也觉得我何不选一色、欸，但是你不觉得它白色会有点不一样的呈现的感觉？因为白色会比较亮啦，对，它会比较跳出来一点。那这个就是温柔的颜色，因为我刚才想说，我经常穿这种温柔的粉色裤子，我应该要搭温柔的杏色。对，我